有。这是两个菜单。对。还有他们去发现。好，慢走啊。好，好，稍等啊。好，谢谢。慢走啊！贾米苏看一下，当天现做的贾米苏。要一个这个杨枝甘露，好的。这个是杨枝甘露，要洗一下吗？不用。回去做几个手法就放不下。给他照了啊！慢走啊！这个做的，休闲期。看我是新出来。对，在里面，装在里面。谢谢。不是，他码表只有一个地方，就是这只有管啊，对。大户在杨梅荔枝，好吃再来啊！宝龙给我搭架子，太多了。有点竞猜的意思。这是什么？伯爵红茶。那个他必须那个。这个梅龙蜜瓜，这个是蜜桃。好的，谢谢。必须得要低温的。漂亮啊！哎呦，11。你啥声音？赶紧。诶？慢走，拜拜。